家常菜啊，看着非常的简单，你知道到底在家怎样做入味下饭又好吃吗？首先准备把新鲜的长芸豆给它摘洗干净，顶刀给它切成段，再准备2个土豆去皮给它切成丁，提前烫好的粉条，加入少许的老抽，适量的食用油拌匀，这样做出来的粉条颜色好看，味道好吃。油温烧至5成，咱们先下入土豆，小火给它炸至熟透，再放入豆角，一块儿炸至豆角外边起皮成粗。锅里留少许的底油，放入葱蒜，家常菜来点十三香，这小味儿噔噔就起来了。再放入蚝油和生抽，加入1碗清水，放入土豆、芸豆、粉条，加入盐、鸡精调味，小火给它炖2分钟，让豆角、土豆更加的入味。出锅撒点小米椒。家常菜像老弟这样做，入味又下饭。喜欢的双击，感谢大家。